本期话题：颈椎病的最好三种运动。黄世静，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中医老年病科主任医师。颈椎病的最好的三种运动，我们讲颈椎病呢，通常与伏案工作过失，还有就是说运动不足，或者固定一个姿势或者姿势不对，那么形成颈椎病。尤其是随着人在就是说成年以后，如果我们姿势不对，那么就会呢，它就会出现呢，就是说在推行的过程当中，那么出现倾斜，去倾斜呢，尤其是我们长时间低头伏案工作，这是最常见的。如果对低头伏案工作这种引起的颈椎病，引起的比如说骨质增生啊，或者颈椎压迫，组间的局部增生之后压迫，或者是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呢一般常见的推荐几种运动。游泳呢，通过运动用改善气血循环，又能够通过仰视，这是一个。第二一个呢，我们讲的就是说，那么通过呢，比如说打羽毛球，羽毛球呢运动也是运动量也还是比较好的，同时也改善肩颈循环。那么双手运动，同时呢肩颈都能够达到较好的运动。所以这是这两个运动，对吧？除此以外呢，我们讲最好就是放风筝，那么抬头望天，那肯定是不正好和低头相反。所以这些运动我们讲的都是比较抬头的，但最主要的我们要防止颈椎病，最主要的是要健康意识。那么除了我们前面推荐的就是说游泳啦，还有羽毛球啦，还有放风筝这种常用的运动以外，我们还要结合自我按摩、自我保健，还有呢提高保健意识。那么不能过度时间的就是说长时间的伏案工作，还有呢就是不能固定于某一个姿势，要采取多种运动相结合，效果会更好一些。